大家好，我是妹妹 Leanne， 我是姐姐 Mindy。 那今天的影片呢，是大家万众瞩目的2021年年度保养大赏。去年2021年，我们用到了非常多，不管是欧美或者是台湾的小众品牌，很多保养品可能我们都爱用很多年到现在，所以如果在之前的年度大赏曾经有出现过保养品，就不会在这支影片再继续介绍了。今年这支年度大赏呢，都是去年用到很新，我们觉得很喜欢的。这一次呢，其实大部分的产品呢，都是我们俩共同喜欢的年度爱用品，因为其实之前有很多都是分别各自选出自己喜欢的，可今年我们喜欢的都很像，然后只是可能个人因为肤质的关系，就是心得有点不太一样，就最后有各自有一样是各自喜欢的。那我们先从我们一起喜欢的产品开始介绍。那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来自英国的品牌 Elemis 卸妆膏。如果大家有看过我们之前的年度大赏，就知道我们非常喜欢打放的花梨木卸妆膏。但是呢，我们今年发现 Elemis 的卸妆膏之后，就发觉使用起来的感受非常像。这一瓶里面呢，它也一样是那种膏状的质地，也有添加精油，所以使用起来非常的疗愈，非常的香。而且它用量不用多，也是一点点，延展性就非常好。它溶解彩妆跟乳化的速度都非常快。如果我今天化了一个大浓妆，也可以把我的妆卸得非常的干净。洗完脸之后呢，也完全没有紧绷感，非常的舒服。而且重点是呢，它这一瓶是100克的，因为打放的是40克，然后价钱一相比之下 ，Elemis 他们家的卸妆膏呢又更好入手。而且他们家的卸妆膏呢有两个不同的香味，是原味跟玫瑰味。然后我们两个呢都比较喜欢玫瑰的香味。那只是 Elemis 的卸妆膏到了夏天的时候，因为天气比较热，所以它的膏体呢就会有一点融化，就会变得比较软一点点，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完全没有坏掉，大家不用担心。那下一个我们共同喜欢的洗面乳是 Pro Skin 的胡萝卜抗痘洁面乳。这款洗面乳因为它是抗痘的，所以它其实里面有添加一点点酸类，那可能大家听到这样会觉得比较适合油肌，那当然 Leanne 是油肌还很喜欢，可是我必须要说我干肌也非常喜欢，因为我其实以前冬天的早上呢，我会只用清水洗脸，因为干肌经过了一个整个晚上，其实到了早上，因为冬天冷冷的，其实肌肤也不太会出油，所以其实稍微用清水洗一下就可以。可是呢，用了这一款胡萝卜洗面乳之后呢，我现在一年四季早上都喜欢用它。我可能夏天的时候会选一些净凉的，所以其实这一款我是冬天早上最喜欢用。然后因为它里面一点点酸类呢，可是我觉得是非常温和的，因为我其实敏感肌到冬天其实反而最容易干痒嘛，所以用一些酸类比较刺激，通常我肌肤会不太适合。可是因为我觉得它的酸类是非常温和的，所以在洗面乳步骤呢，就加一点微微的酸类，就可以帮助你代谢老废角质。可是它保湿度又很好，因为其实我们去年用到非常多好用的洗面乳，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洗得很干净，可是只有这一款有多加这个酸类，然后我的确有感受到一点不同的感觉。去年用了这么多款洗面乳，我会最喜欢它的原因是我觉得它的泡沫打出来是最细致的，而且起泡的速度非常的快。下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 La Prime Skin 的杏仁酸。那在去年的影片当中呢，也跟大家分享过非常多次，因为真的非常非常喜欢它。虽然我作为一个油肌，但我也是到2020年才开始使用浓度稍微比较高一点点的杏仁酸，因为我以前都非常怕大爆痘。然后去年呢，就首次尝试了20%的杏仁酸，没想到一用到就这么的喜欢，因为它真的是用了一两次之后，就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脸上的肌肤呢变得非常非常的平滑。然后而且我长时间使用下来呢，也可以感觉到我肌肤变得比较稳定，毛孔变得比较紧致。那有很多网友跟我们反馈说他们是敏感肌，所以以前完全不敢使用浓度这么高的酸类，但用了这一款呢，就很明显感受到肌肤真的变得非常的平滑，非常的骨溜，可是用起来呢又非常的温和。那下一个要分享的就是 Murad 的 A 醇精华，因为从去年我们认识 A 醇这个成分之后，我们就非常非常的喜欢，因为它是一个很厉害的抗老成分。而且去年呢，我们在使用到这一瓶精华之后，我的肌肤呢就有非常惊人的效果。因为其实我之前都是有定期在使用酸类的，但是呢，因为其实 A 醇是一个比较刺激的成分，所以就没有办法跟酸类同时使用。那在使用 A 醇之后呢，它也可以很好的帮我代谢掉脸上的粉刺，然后我的毛孔看起来也比较紧致，而且看起来更蓬润。而且我很喜欢 Murad 的一点就是，因为它的质地呢，其实是有点像是乳液的质地，所以上脸之后呢，非常好吸收，用起来也有足够的保湿度跟带有一点点的滋润度，所以我觉得这个质地呢，其实是非常不挑肤质的。后来呢，我们也开始尝试其他品牌的 A 醇产品，但用到目前为止呢，我还是觉得 Murad 它们
们家的 A 醇精华的质地是最不挑肤质使用，然后我目前也觉得它使用感受的效果是最明显的。那我们那时候买 Mirror 它这个精华呢，我们是买一个组合，它除了有精华液之外，还有一个眼部精华。那其实我觉得精华刚丽姐已经介绍很多了，那我觉得那个眼部精华我自己使用起来，我觉得效果也很棒，因为它的质地其实几乎是一样的。那我觉得用在眼下，其实我觉得也不会很刺激，因为我原本有点担心我的肌肤比较容易敏弱，如果用 A 醇这么刺激在眼下，我担心会有不舒服的感觉。可是我整个使用完一整罐都没有，完全没有不舒服，而且还觉得眼下紧致很多。提醒大家的就是，因为我们今天推荐 Mirror 的精华 ，A 醇浓度算是中偏高，所以如果你以前没有用过 A 醇的话，建议大家可以或许从低浓度开始尝试，或者是如果你直接从 Mirror 开始尝试，就不要直接每天使用，你可以慢慢的增加使用的频率。那下一个年度爱用品呢是 Nude 他们家的 MMHC， 那它是一个有多种玻尿酸的一个精华，那其实这个就是不管什么肤质都可以使用。然后这个牌子 Nude 呢，它就是主打一个产品做好一件事，那这个产品因为它有很多玻尿酸，它就是做好保湿这件事情。那这个也可以用在术后，也可以一般当精华液使用，因为像术后呢肌肤就很脆弱，也很需要保湿，那你又不能选很多成分很复杂，又担心会就对肌肤太刺激，这时候就很推荐这个 MHC。 可是这个为什么推荐各种肤质呢？因为听起来它好像是多种玻尿酸，你会觉得它质地很稠，可是没有想到它质地是非常水的。可这种很水的质地，你又会觉得说有些经验是太水了，上到脸上很快吸收之后，觉得脸部的保湿感不够。可是这一款又是又水，可是上到脸上之后呢，保湿感又是非常的明显。那这一罐 MHC 呢，就是我目前我个人最喜欢的一个玻尿酸产品，因为我觉得它成分很单纯，用起来很安心。那接下来要分享两个年度爱用品呢，也是可以用在术后的，就是 Dr. Made 的 Egypt 系列的精华跟霜。那我现在先前提摘要一下，那这次 Dr. Made 团购呢，是我们自己就是主动问 Dr. Made 说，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在过年之前，就是开一个团购，给大家一个比较优惠的价钱，让大家可以在过年的时候呢，去做医美的时候呢，有一个很好的保养品，可以缩短我们的修复期。因为我们知道很多人会趁过年假期比较长的时候，不管去做一些简单的肌肤雷射、皮秒这种，或者是要去治痘疤、打一些飞梭等等。那你平常要上班的时候，你可能剂量都不能开得太强，就变成说你要多做很多次。可是你这种假期的时候，就可以在家里休息，就可以一次请医生把那个能量开大一点，那个效果就会更好。可是能量大，它修复期就会比较长。那这时候你要选对好的保养品，可以让肌肤可以快速修复起来，就会赶快出门打麻将。那今天要分享这两个产品都有 EGF 这个成分，其实我本人就是 EGF 这个成分的爱好者，因为我本来就是肌肤非常容易敏弱，又是干肌。那 EGF 这个成分它就是主打是修复跟保湿，所以就是完全符合我的需求。保湿这个成分对于每一个肤质来说都非常的重要，那修复也是，对于术后来说也是最重要的。那之前我很喜欢的 EGF 的精华是 Dr. C Label 的，我之前很喜欢，后来发现台湾发现很难买得到，后来用到 Dr. Made 我觉得效果一样，然后很好用，我就很开心。因为其实 EGF 它这个精华它不是像那种很稠的那种原液，它其实挤出来之后是虽然是鼓溜鼓溜的，可是上到脸上之后呢，它是立刻化为水状的，然后一样保湿感非常的好。不管说术后使用我觉得效果非常好之外，其实一般当精华液使用也很好。而且尤其是因为现在戴口罩，所以很多人肌肤可能会泛红敏感，所以用 EGF 来修护跟保湿就特别好。然后精华用完的就直接用他们这个霜，这个霜我们真的非常的喜欢，因为这个名字是 EGF 的霜，可是它质地其实很像凝乳而已，其实非常水状的，可是保湿感非常的好。我一定要说这个厉害之处，因为我去年打了雷射，这种能量开很大，修复期比较长一点，然后那时候我就待在家里，可是我还是每天都有擦防晒，因为我就很怕反黑。可是我擦完防晒之后，脸还是会一整天还是不时会觉得脸比较干痒，因为我术后肌肤就很脆弱，我本身又是干肌，本来就会有干痒的问题。那时候我在擦完防晒之后，只要我干痒，我还是会叠擦这个霜，所以它是可以叠擦在防晒之后的，只要你肌肤一觉得干痒就补上去，变肌肤那个不适感就立刻得到修护的感觉。然后我真的觉得用了这两个产品之后，那一次打完虽然能量开很大，我修复期真的比想象中还要短。那因为其实我是从去年开始又重新治疗我的凹疤嘛，那我肌肤平常是完全不会经历干痒的问题，可是真的每一次在打完雷射之后，真的是会痒到受不了的那种。可是我以前爱用在术后的霜呢，都是比较浓稠一点点的，所以每次要补的时候就觉得脸好像很油腻，会有点闷肌肤的感觉。就虽然不大会致痘，可是擦太多也会有一点点不舒服。这真的擦两三层都还是很清爽。对，可是我认识它之后，我就觉得它的质地真的非常非常的友善。就每次我一干痒，然后我就是真的是狂涂哦，可它吸收速度也很快，也不会觉得闷肌肤，也不会致痘。那其实我大概是10年前就开始治疗我的痘疤。那我刚开始打雷射的时候呢，我也知道术后的保养非常的重要，但是我当时就有一点极端，就我会买超级多专门为了术后使用的保养品，然后步骤超
超多，可能又是面膜，又是油，又是精华，又是霜。可我后来发觉，其实不用这么复杂，你就买对东西，然后成分呢是可以修复保湿的，就可以帮助你的术后可以更快的恢复。所以我去年呢，我真的是术后我几乎都是使用 EGF 的这个系列。然后我记得去年我们两个大概就用掉了至少每一瓶哦，至少都用掉3-4罐。所以这个东西用量很大，不止过年的时候去做医美，一年之中还是有可能有机会做医美。所以就趁团购的时候，趁价钱很甜的时候赶快买起来。这一次团购的价钱真的很甜，就是一年当中可能他们最优惠的价钱就是给我们当做团购价。后来呢我们又用到他们家也是同系列的防晒乳，那我上一次的那个爱用品也有跟大家分享，因为它这个也是同系列 EGF 的防晒乳。那其实我就是在术后我一直都很重视就是防晒这个问题，一防黑整个就哭哭了，所以防晒非常的重要。那我以前本来就会选择一些防晒系数很高的防晒，可这一款就是防晒系数高，有 SPF 50加 PA 4个加之外，里面有 EGF 这个修复的成分，非常适合在术后防晒使用。那我其实现在一般我没有去打雷射我也会使用，因为它的质地是非常非常清爽，是全不会在肌肤上任何感觉，就只有保湿感，然后完全不会有黏腻，很清爽，而且还会有一点凉感的感觉，我自己很喜欢。那下一个要分享的就是 Shiseido 的紧致霜，它有两种质地，我们两个喜欢的呢是轻盈款，它还有另外一个是丰盈款。但其实我会很喜欢这个霜的原因呢，之前在别的影片有分享过，因为我自己呢是颈纹很深，然后我之前都会很偷懒的，我不喜欢就是同时保养我的颈部，因为我会觉得有时候把保养品带到颈部，然后有些产品不好吸收，就很容易很黏腻，然后我头发用到之后就很容易油掉。那我觉得这款霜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它的质地呢有足够的保湿度跟润泽度，但是上到脖子上吸收速度非常的快，所以我觉得就非常适合拿来擦脖子的地方。那我觉得这一款乳霜呢它真的质地就很轻盈，所以你跟我一样作为油肌，你想要开始尝试一些抗老的乳霜，我觉得这一款就是非常好可以入门。那下一个要分享的是加丹尼尔的毛孔紧致调理乳，因为虽然我身为一个大油肌，但是我近几年不管是保养品或者是妆前乳，其实我已经没有在追求要控油的效果了。因为之前呢我就遇到了一个很厉害的彩妆老师，他就跟我说，其实竹林老师，唐老师的彩妆师，对，他就跟我说其实你不要上那么多层，其实你上这么多层要控油，其实反而底妆会越来越容易吐石榴。那在去年我认识了这一瓶调理乳之后，我就觉得它实在是太厉害了，因为它作为一个保养品，可是我上到脸上之后呢，我真的可以明显感受到它有控油的效果，所以我非常喜欢在夏天的妆前使用这一款调理乳，就可以让我的底妆变得更服帖，然后更持久。这一瓶上到脸上呢，就会有种雾化毛孔的效果，但因为它是一瓶保养品，所以你就不用担心，好像像是上其他 primer 的时候，你会担心阻塞毛孔。因为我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为了要妆更服帖、更持久，那我在妆前的步骤尽量能少就会少，所以我在夏天的时候都会少掉乳液这个步骤。可是呢，我觉得年龄渐长之后呢，我就觉得少乳液这个步骤，我的脸又有种不够保湿的感觉，所以呢，这时候呢，我就可以用这一个，因为我觉得这一款调理乳它的保湿效果很好，可是又有控油的效果。尤其是戴了口罩之后呢，我妆就没有办法像以前那么持久。那自从我用了这个调理乳之后呢，我觉得即使戴口罩，妆也会很贴，而且雾化毛孔效果连我干肌都觉得很明显。上到脸上，你就会很明显感受到它有一股保湿的效果，但是完全吸收之后呢，你的脸上又是会有一种很清爽的感觉。就觉得脸上没有擦东西，可是肌肤摸起来又嫩嫩的。对，没看，这小朋友硬要待在这边。好，几家工作。那最后一个共用的年度爱用品呢，就是 IPSA 他们家的净化归零前导眼部精粹。那这个产品真的很厉害，因为它的排水效果真的很棒，是一个排水神器。因为呢，大家早上起来可能遇到有问题，就是脸水肿，尤其眼睛肿得跟青蛙一样。像我妹就很常早上起来都，我以为我家来了一只青蛙，太夸张了、啊，真的。然后我年纪大之后，我以前年轻的时候都不会水肿，年纪大之后 ，Oh my god， 开始水肿了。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早上的时候觉得眼睛很肿，觉得很丑，然后之后都要等到它消下去才可以拍影片。但是现在我早上妆前的人，我就一定会使用这个去水神器，可以立刻让你眼睛就恢复到你原本的状态，整个消肿，而且我觉得它也会有一些淡化。画黑眼圈啊，然后让眼部看起来就是整个更紧致的效果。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大家家里每个少女每个青春女都要家里备着，你上班的时候呢不想让人家觉得一个青蛙来上班了，早上妆前赶快用一下这个精粹，去公司人家就不会以为你是青蛙。那它的质地呢
呢，就是在里面感觉是一个凝胶质地，可是你实际上脸上之后，它就会化成水。可它的化成水很特别，它会感觉好像你的肌肤上有一层水膜的感觉，所以有一个很好的保湿跟润泽感。你也可以趁这个时候呢，赶快按摩一下眼周，就帮助去水肿。而且重点是，我觉得如果是妆前使用，它也完全不会跟一些什么遮瑕膏或者是粉底一搓泥，所以我觉得它很厉害。那最后进入到我们各自喜欢的年度保养用品，那我的话是 MIT 他们家的海洋精粹保湿化妆水。因为其实化妆水虽然是在保养步骤当中大家会最不愿意花钱的地方，因为觉得它就是水而已，我就买便宜有保湿效果就好。可是呢，我觉得年纪越大之后呢，我就是在每一个步骤都很追求。这瓶化妆水真的很厉害，它上上去脸上不止保湿效果很好之外，它其实算是一种保湿机能水，就是感觉是化妆精华水的感觉，还有一些抗老啊、美白啊、提亮啊、紧致的功能。我妈妈也很喜欢，因为我们妈妈呢，虽然说她年纪很大，你知道年纪大的女生肌肤也很干，可是因为她年轻的时候呢没有很爱保养，所以只要擦到一点点润的东西、一点油的东西，她就会说好黏哦，我不喜欢这种感觉，有没有清爽然后保湿又好的、啊？然后我们想说，想了一下就觉得 MIT 蛮适合她的，然后给她用过一瓶之后，她现在每一次都会说要跟我们说，哎、欸，你们那边还有没有多的那个 Miss 啊？我想用那个 Miss 的化妆水，就那个透明的那一个，就这完全打中妈妈的心。所以如果你是亲手领机会要送妈妈的，妈妈可以直接把这个当做化妆水跟精华步骤，因为有些妈妈真的很懒，你要她擦三步骤，她就说不要啊，就把它关了。但这个就是可以当成一缸里狗，就是一擦一个，等于擦了保湿化妆水，又擦了精华的感觉。所以这个我现在干肌亲手领的女性，我就非常喜欢把它当成冬天的化妆水。那最后一个我的年度爱用就是加丹尼尔的生物面膜，因为其实我一开始会认识生物面膜，就是我开始做医美雷射的时候。那因为生物面膜的优点，它就是可以更快速的让肌肤吸收里面的成分进入到肌肤底层，让它的效果变得更好。但是因为一般市面上的生物面膜都非常的贵，就很多医美品牌都有出，可能一片呢就要两三百块，所以我以前都一定是在医美术后才舍得用。但是加丹尼尔的生物面膜真的超级霹雳无敌佛心，因为就使用完了我们的85折折扣码之后，一片换算下来才80几块，所以我现在呢就觉得我日常的时候也可以使用。然后我觉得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油肌，或者你不喜欢就是像是一般使用完一些布膜面膜之后你会觉得很明显还有很多精华液会残留在脸上的那种感觉，那你一定非常喜欢生物面膜。就是生物面膜一敷完之后拿掉，你可以看到所有的精华液已经被吸收进去，你可以马上直接上乳液就好。然后其实加丹尼尔他们有两款，一款是舒缓，一款是保湿。那我自己现在日常呢是比较常会用保湿紧致款，那修护舒缓款呢，我就是可能如果我今天肌肤比较泛红或者有点不适感，我才会用到这一款。其实我觉得你现在医美术后一样也是可以用他们家的生物面膜，反正重点就是这个价格真的非常非常的佛心。以上就是2021年的年度保养爱用品，算是一个新秀吧。那不知道明年我们的年度大赏会用什么样的形式跟大家见面。前面有提到的 Deltamate 团购的资讯我会全部都放在资讯栏，那有任何问题也可以留言跟我们说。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记得帮这支影片按赞，记得订阅我们频道，把小铃铛盖上，影片最新的通知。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咯，拜拜。